父亲，今天是我的死期，你到底要干什么？随着李渊的质问，一场足以改变大唐的血腥政变也将拉开帷幕。自打从6岁继任唐国公，李渊的政治城府不可谓不深。他看到眼前的老二身穿战甲，就知道他是有备而来。就自己身旁那几个死太监，加上小宫女和土埋半截的老骨头，都不一定能打得过力能拉强攻的李世民。何况站在门口当门神的就是大唐武力值第一的尉迟敬德。所以老李只能瞪大了眼睛：“老二，你瞎说啥呢？我和你大哥都是爱你的。” 怎么能害你？李世民此刻也不管不顾了，你可拉倒吧！别搁这前情回顾了，走，跟我上船。你让老大和老四一起来船上商量。此刻的李建成也表现得自信心爆棚的一面，他秘密训练的长安精神小伙足足2000多人已经准备就绪，就等着李建成一声令下，手刃秦王从精神小伙摇身一变成从龙功臣。我入朝之后，你马上率兵在玄武门外等候。是，等我派人召你，你再入玄武门。 作为李建成手上为数不多的武将卡，薛万彻点了点头，但仍旧是不免担心地说：“要是遇到抵抗呢？”“不会，长河是我的人，你只管尽好了。”作为正儿八经的太子，他对自己的拉拢人心的手段颇为自信。一个小小的看门官，我太子结交他，就是看得起他，他还能转头秦王的不成？接着他又嘱咐薛万彻：“但凡有人敢阻止你，你就直接杀无赦。”“要是长河叛变了呢？”“会吗？” 不会。李建成一拉缰绳，策动战马准备出发。从前车慢马慢，这一出发就是一辈子。该说不说，李建成出发的时候，老李也已经上了小船了。他瞅着平静的水面，心里可就一点不平静了。他环视了一圈，这是一个熟人没见着啊。那都是。 秦王府的卫兵，老李气得不行。管你嘛！一旁的李世民表现得正义凛然。陛下，有秦王保护您，生命无虞，您就放心吧。李世民索性也不装了，等太子和秦王来了，你才知道啥是真正的挟持。来人呐！来人呐！ 老李渊是叫破了喉咙也没人搭理他，足足过了好一会儿，长孙无忌才掀开帘子走了进来。长孙无忌，拜见陛下。 万两万两的！李世民发出了属于他的宣言：“今天只有一个太子，你反了！”李渊的问询得到了是李世民掷地有声的回应：“我只不过是拿回我的天下。”申恩恭维斗争的李渊手无力的举起，又缓缓的放下。此刻他或许想起了隋朝血腥的宫廷政变，一双浑浊的眸子扫向四周，那是晋川的黑甲骑兵。老李摆了摆手：“爹。” 李建成骑着马姗姗来迟，我们是不是要多带一些人呢？咱们这次打的可是天策上将，我亲眼的好二哥李建成扫了一眼咱们这次带了足足几千人，他一个李世民还能把我怎么样？我跟你说，咱们解决完了老二，我一会儿还得开着心爱的敞篷马车跟您嫂子去小菊园看戏，找一找心花怒放的感觉。李元吉左右又看了一眼，哥呀，你这棋都插了一身了，咱不会有事儿吧？不会有什么危险。说话之间，李建成和李元吉就策马来到了玄武门前。长河一拱手，跟两个倒霉蛋打了声招呼。李建成也不客气，询问了一下昨夜无事发生，连一只布谷鸟叫都没听见。李建成很满意，策马就要闯进玄武门。而这个时候，机智的李元吉发现了滑点：“你这门下怎么有这么多油啊？”长河一看，
尉迟敬德和秦琼两位门神立在马上，犹如神邸一般，空气中传来的是肃穆的杀气。李元吉浑身颤抖着，猛地拿起了大弓。李世民不遑多让，这两个神射手都引弓搭箭，可高压之下，李元吉只感觉握不住弓，而李世民已经将箭射了出去。
在一见师兄后，身经百战的李世民竟然晃神的跌落马下，这就给了李元吉机会。他飞身摁住了李世民，想抓住翻盘的最后希望。只是可惜，尉迟敬德在顷刻间就让他的世界变成了灰白，如同朝堂上瞬间夺寿一般。此刻，玄武门之外，薛万车带着数千人已经要冲破玄武门了。一个魁梧的身影出现在了玄武门上，他手上提着两颗鲜血淋漓的头。到此，这一场血腥的政变才算彻底结束。李渊仅剩的三位嫡子，只余下了李世民一人。二郎啊，你还想要什么？你现在不是已经坐在那里了吗？一场政变让李渊一瞬间老了10岁。面对着父亲的质问，本跪在地上的李世民却站起身来，挺起了脊梁。他一次一顿的冷静地进行着最后的无情政治清算。我要节制天下兵马。这一句话让老李渊险些站不住，他颤颤巍巍地瘫坐在地上。此刻的二凤虽然满眼泪流，眼神却异常坚定，只有长孙氏知道李世民故作坚强下隐藏的悲痛。父皇后天要册封你为太子，这是真的。李世民默默地拥抱了一路扶持自己的妻子。等到李世民扎着两个冲天揪出城的时候，已经到了册封太子的时刻。老李渊漫步在宫廷之中，看着眼前这陌生的侍卫，都是李世民从秦王府调过来保护老父亲的，笑太笑了。满头白发的李渊回望殿中，那是被大唐全明星簇拥在中间的李世民。那一刻他知道属于李世民的新时代已经到了，而他这个旧时代的残党注定要吞下他一手造成的古国。大唐皇帝令宁长孙无忌为太子公，左庶子命杜如晦为太子公左庶子。一道道赦令下达，曾经被李渊费尽心思打散的功臣集团重新聚拢在了一起，朝中大大小小的机要位置都迎来了变革。裴寂紧张且不安地看了看，却始终没等到对自己的调任。而在裴寂看不见的地方，一场血腥的镇压已经冰冷且残酷地执行完毕。李建成、李元吉的子嗣除却女儿外全部处死，无一幸免。至此，以李世民为首的功勋集团通过血腥的宫廷政变取得了绝对的胜利，以微小的代价取得了巨大的战果，没有演变成李世民出走洛阳进而继续发生的全面战争。提及玄武门和李世民，总有人说李世民篡改历史，抹杀李建成功绩。但凡李世民篡改历史，他都不会跟写起居注的褚遂良这样说话。朕有不善，卿以计之也。遂良对曰：臣之当宰彼，不敢不计。黄门侍郎刘伯曰：假使遂良不计，天下皆计之。上曰：诚然。更不会对玄武门事件直言：史官执笔，何凡过瘾，以己改削，直书起事。我们华夏文明能延续上下5000年，靠的是史官的笔墨延续我们的历史，用一卷卷史书描绘出文化与传承。在之前咱们说过的汉武大帝中，纵然司马迁有个人的好恶，偏袒李广李陵一门，却依旧是老老实实的记载霍去病和卫青的光辉，不曾让其消灭于历史当中。或许史官在编撰历史的时候有好恶有偏见，但一卷卷史书掩盖不住的是贞观的光辉。咱们在这里不多献丑，那么预知后事如何，欢迎继续关注东乐剧院，我们下期再见。